当一场毫无征兆的暴风雪席卷了弗雷尔卓德时，拉库里知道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。今天我猜你手机电量在66%左右，并且还是左脚搭在右脚上吧。现在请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今晚的解压时刻。把时间往回拨一点点，不走寻常路的拉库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出了门。顶着能把人吹跑的狂风，他在没过脚踝的雪地里走了2个半小时，也就是1小时，终于找到了一处风湿宝地，一个天然的石洞。虽然身上的冲锋衣被风吹得哗哗作响，但方圆10米有名的打野王者根本不带怕的。他蹲下身，掏出火柴，先在洞口试了试风向。很快，一小撮引火用的细枝就被点燃了，微弱的火苗在狂风暴雪中顽强地亮了起来。有了这团火，庇护所的灵魂就算是有了。暴风雪还在外面鬼哭狼嚎，拉库里则趁着天还没黑透，转身又一头扎进了风雪里，准备去收集更多的燃料。风刮得更猛了，漫天飞雪让能见度变得极低。拉库里在陡峭的雪坡上深一脚浅一脚地搜寻着，得益于这里有很多不成材的枯树，既然成不了花一朵，就为庇护所添砖加瓦做贡献。他弯下腰，干脆利落地折断了一根根粗壮的枯枝。很快，怀里就爆满了柴火。他踩着碎石和积雪，快速往山下走。回到洞口，他把这些枯树枝密密地堆在洞口，做成一道天然的防风墙，只留一个能钻进去的口子。这下半夜小风串门的烦恼算是彻底解决了。搞定这一切，拉库里这才钻进洞里。此时此刻，洞外是冰天雪地的极寒地狱，洞内却是被篝火烘烤的暖洋洋的避风港。他坐在火堆旁，不断地揉搓着双手，然后又把冻得梆梆硬的登山鞋伸向了火堆。稍微缓过来之后，他想起自己还有个背包埋在洞外的雪里，于是又爬出去，费力地从挂满冰柱的岩石缝里扯出了双肩包，快速拍掉上面的雪。既然要在野外混得风生水起，就要学会利用野生的野生资源。他捧起一捧干燥的枯树叶回到洞里，让火烧得更旺了些。解决完了保暖问题，面子工程也得跟上。拉库里拿出洛阳铲，来到案发现场，开始对洞穴内部进行大改造。借着火光，他先用铲子把地面上的碎石和泥土清理干净，再铲平坑洼处，让整个地面看着平整舒坦。地面清理干净，就该做壁炉了。他从洞外搬来一块块大石板和石块，开始在洞内垒起一堵石墙。每一块石头的摆放他都了然于心，每一个动作都彰显着大师风范。在堆砌的过程中，他还不断塞入细小的碎石来稳固结构，最后又糊上了一层新鲜的绿苔藓，不仅填满了缝隙，还显得十分原生态。仅仅是说话间的功夫，一个能生火做饭的壁炉就做好了。面子看完看里子，外部门框也用石板和木棍搭得有模有样，一个规整的窄门让这个洞穴终于有了个家的样子。随着天色渐暗，内部精装环节正式开始。拉库里在洞口挂上了一块花纹门帘，用来阻挡风寒，随后铺上一张厚实地毯，让整个屋子的氛围感直接拉满。最后，他在石床上铺好毛毯，放上软和的抱枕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他脱掉沾满雪的登山靴和冲锋衣，在石壁的壁龛里升起一堆篝火。
火光将屋内照得透亮，他悠哉地从茶壶里倒出一杯热气腾腾的茶水，惬意地喝了一口。重头戏还没完，他拿出了提前准备好的肉串，架在炭火上慢火烘烤。当肉串被烤到两面滋滋冒油的时候，就代表熟了。他把滚烫的烤肉剔下来，卷进一张巨大的薄饼里，这一口下去，一天的疲惫都烟消云散。吃饱喝足后，拉库里舒舒服服地躺在柔软的毯子上。屋外是冰天雪地的极寒夜晚，屋内却是灯火通明的人间烟火。今天这座暴雪石洞庇护所的建造故事到这里就结束。好兄弟们，如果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个收藏。晚安，祝你好梦。